2月3日由范迪塞尔领衔主演的影片《速度与激情9》射出30秒超级碗电视预告。预告片中看点十足，范迪塞尔一记油门冲出悬崖，惊险刺激再度升级。影片除了由范迪塞尔继续担任主角外，新加盟的约翰·塞纳将饰演他的兄弟，米歇尔·罗德里格茨、卢达克里斯、泰瑞斯、江承浩、乔丹娜·布鲁斯特、查理斯·塞隆、娜塔莉·伊曼纽尔、海伦·米伦等纷纷回归，还有卡迪比、迈克尔·鲁克、芬恩科尔、泽锦信奈、温妮·贝内特等新出演。据悉，《速度与激情9》由曾执导过四部《速度与激情》3、4、5、6的导演林一斌回归操刀，将于5月22日北美上映。《速度与激情》系列的第十部作品《速度与激情9》发布首款预告海报，海报中作为主演的范迪塞尔，其背影出现在海报之中，这也是自《速度与激情6》海报之后，唐老大再次以背影出现亮相。《速度与激情9》由林一斌执导，克里斯·摩根和丹尼尔·凯西共同撰写剧本。电影为2017年电影《速度与激情8》的续集，《速度与激情》系列的第十部作品。主演包括范迪塞尔、米歇尔·罗德里格茨、乔丹娜·布鲁斯特、泰瑞斯·吉布森、路达·克里斯、娜塔莉·伊曼纽尔、约翰·西南、海伦·米伦和查理兹·塞隆，定于2020年5月22日在北美上映。《速度与激情》作为观众最买账的大片之一，已经连续推出了八部，并且每一部都堪称经典一般的存在，在观众心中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毫无疑问，此次新推出的《速度9》也将会再次点燃影迷们对汽车与速度的激情。据悉，首款预告片将在2月1日凌晨4点在迈尔密举行的《速激9之路》发布会上发布。此次发布将会作为一场特别的演唱会特别环节亮相。《速度与激情9》的主演范迪塞尔、米歇尔·罗德里格茨、乔丹娜·布鲁斯特、约翰·塞纳、娜塔莉等也将以嘉宾身份亮相。